中国如果将东风26、东风27还有鹰击21这几款大杀器提供给伊朗，美国航母确实是不敢靠近。这几款的导弹快到没有办法去拦截，它都是会变轨的。所以你更难拦截美国航母。现在来讲，就很少靠近第一岛链附近了，态势已经很明显了。以色列一向采取的策略就是先发制人。在这种状况下，如果说伊朗有个风吹草动，那以色列会不会就擦枪走火？观众朋友，今天我们要特别来关心在伊朗的战情，尤其现在最新川普的放话要抹除掉整个伊朗哦。那么伊朗现在则是喊出要圣战，洲际弹道飞弹预估他说了可以飞到射程到纽约跟华盛顿。以色列的部分则是开始备战7000枚的飞弹，中国大陆则是送出了它的超高音速的武器来压境吗？中东的开战倒数，今天一起来做关心。3个火线话题，今天请来宾特别帮我们做解答的是，中国大陆这一波是真的会把它的武器，我们看到的是各种的飞弹持续的搬进中东吗？那如果真的搬进来的话，美国的林肯号即将到的林肯号还是王牌吗？还是成为一个废铁呢？等一下我们会一起做军武面的关注。再来看到是川普现在嘴巴上面喊的是要抹除伊朗，而且接下来就是林肯号也快要到中东地区了，他到底会不会按下一个开战的关键呢？还是演一出吓人的心理战而已呢？这是第二个问题。最后今天也会来关心，当伊朗喊着要圣战，以色列则是传出要对伊朗打7000枚的飞弹，这一场仗可能从哪一个点会开始失控？是伊朗先出手，还是以色列会来先做清算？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赶快来看到这个是最新消息，中东战事随时引爆，因为川普已经说过，他很快就会下令对伊朗来做动手了。那么我们来看到，只要能够推翻伊朗政权，来自以色列的说法，我们愿意承受来自伊朗700枚飞弹的轰炸，也在所不惜。确实，现在伊朗已经做好了这个完全战争的准备哦。伊朗现在说呢，正在为以色列的最后一战做足了准备，这是来自于最高领袖哈米尼军事顾问说的，并且警告了川普，只要你敢动伊朗的最高领袖哈米尼的话，那么我们就等于是你在向整个伊斯兰世界宣战了。接下来，伊朗就有可能做的反制是号召世界各地的伊斯兰士兵上去，一起共同发起圣战。我们要来看到除了在这个外交上面、政治面的喊话，在军事上，伊朗也有所新动作了。目前来看到的是它的这个洲际弹道飞弹。伊朗在获得了俄罗斯的批准之后，首度完成了射程高达10000公里的洲际弹道飞弹的试射。范围是足以涵盖在美国的纽约跟华盛顿的，这是来自于 X 账号的最新报道。来看到美国国防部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已经进入了高度的戒备，增调它的防空系统来到中东。另外一方面，我们要来看到中国大陆的武器现在又有什么的新进展呢？最新消息我们要来看到的是来自于 X 的账号，也特别做了一个分析，说中国大陆的各种高超音速巡航或者是滑翔飞弹在内已经逐渐的往伊朗这边送过去。X 博主 War 也特别做爆料了，大陆近期伊朗收到了大陆的红旗9B 防空飞弹系统之外，还有至少16架的中国军用运输机直忙的奔往德黑兰。而川普最新发文，他也说了，如果我真的如外界所说，你们要把我暗杀的话，你的伊朗就会从地表被我们美国给完全的抹除掉。而美以确实在军事上，刚刚讲的是中国大陆的军事准备，美以在军事上也做了大幅度的一个戒备跟部署。来看到的是，美国做的是最新向中东加派了爱国者跟萨德的飞弹防御系统之外，还有雷射导引反无人机系统也抵达了科威特的空军基地。美军的 F-15战机预估会集结总数达到24架。另外就是林肯号，预估在这几天就会正式的到达中东。以色列也喊话，可能会发射超过7000枚的飞弹，现在都已经对准了伊朗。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将军怎么看？如果中国大陆真的出动，刚刚我们看到的这一系列的巡弋飞弹DF-26等等，还有它的红旗9B 的话，真的进到中东，那么美军的航母，尤其是林肯号，还敢不敢靠近？这些武器能够把航母给击退吗？将军怎么看？
我觉得以色列现在跟伊朗还有美国这3个国家哈，真的是如果说一不小心这个3个国家情势有误判的话哈，极可能就擦枪走火。因为伊朗现在从上次的暴动事件到现在，我们可以说将它形容成一只已经受了伤的野狼哈。这个受了伤的野狼其实是最危险的，因为它现在正在这个也是在惊慌失措当中。如果说稍微有一点刺激，它可能反扑的力量是会很大的。但是以色列这个国家历来从几次的中东这个以牙战争，我们就看出来，以色列一向采取的策略就是先发制人，他绝对不会等到这个埃及国家或者是说阿拉伯国家对他发动攻势以后，他才采取防御式的反击。他通常都一定是先发制人，因为他的国土战略纵深小，他可能承受不住第一击。在这种状况下，如果说伊朗有个风吹草动，那以色列会不会就采取以往的战略，先发制人？那对以伊朗来讲的话，他现在也处于在这个受伤的状况之下。那如果说美国这时候对他有任何刺激，他会不会给你来个鱼死网破？就对以色列或者对美军在中东基地的各个基地来实施发动攻击哈。那当然这一波来讲，我们从之前有听说过中国将这个这个红旗9这款导弹运送到伊朗，我觉得这可能性是有的哈，因为红旗9属于防御性的武器，它属于这个区域防空的一个导弹，射程概略是200公里。那伊朗可以将它护卫到它的德黑兰或者是它核设施或者重要的军事设施附近来做一个区域的一个防空。当然不可能达到全国都防空，可是对这几个地方来讲的话，它只要防护它自己本身领导阶层，避免被斩首的可能性是有的。但是如果说我认为中国如果说将东风26、东风27，还有鹰击21这几款的这种大杀器，如果说提供给伊朗来讲的话，我觉得可能性是不高了因为这个按照地缘战略来看的话，中国目前也不太愿意将这件事情做得太过头，得罪美国因为毕竟来讲，美国是最大一个这个对中国来讲还是很大一个强权的国家，他不愿意不管在经贸或者是地缘上面跟美国结下这么深的仇怨。那因为这几种武器确实是大杀器，如果说搬到伊朗去对美国来讲的话，它的航母我认为是确实是不敢靠近，因为我们从这个美国现在来讲，我们看到它的航母大概就很少靠近第一岛链附近了，这态势已经很明显了。甚至于在南海那边，我们看到因为中国有东风这个26、鹰击21等等这些导弹，这个美国的航母战斗群也大概都在这个南海的南边这个很少靠近北边，因为他也担心如果说是万一一个擦枪走火，他会承受不住这些攻击。这几款的导弹有几种特性，第一个它都是超高音速所以它速度是快到你很没有办法去拦截的。第二个它都是会变轨的，所以你更难拦截。那你可以说这几款导弹有没有打给美国看过？我特别要讲，还真的打过，而且还真的打中过靶船在这个2022年的时候，它分别从中国的这种东南部会，大概是江西这个地方的导弹发射阵地，跟这个它的西北地方甘肃这边分别发射2枚不同款式的导弹。那在同一个时间不同时间不同地点发射，但是却在同一个时间可以命中南海的靶船。所以这几款大杀器，我想说中国大陆不是在吹牛的，它确实有这个能力。但是我觉得美国来讲的话，它当然它不愿意去赌这个。那在中国或许双方还可以借着外交，借着高层通话来处理一些问题。那对伊朗来讲，如果说是美国来讲没有办法通话，那可能所要面临的风险是很大的。可是我认为中国大陆大概不至于会将这几款大杀器提供给伊朗。好，针对看起来中东战事一触即发，中国大陆或许看起来还是会特别的留一手，有一些的武器可能还是不愿意提供给伊朗的。那另外一方面，川普呢，他最新我们要来看到美国又部署了哪一些武器？刚刚看到伊朗部署的武器，还有中国大陆给的武器之外，我们来看到美以现在做了什么样子的一个准备。这时候川普也喊话了，他说他有收到一些消息，说有可能暗杀他的消息，来自于伊朗的情报
他自己得到的情报。那他也说了，他已经下达命令了，一个密令，如果说他被暗杀的话，他就会把伊朗从地表上抹除掉。这是来自于川普的最新发言。那么，美国跟以色列又祭出了哪一些武器部署好来做准备呢？我们请导播来 take 一下 CG， 包括了美国的官员自己证实的，像中东地区加派了爱国者跟萨德防空系统，还有刚刚讲的反无人机系统 F-15战机林肯号，还有以色列的7000枚飞弹。林肯号都快要到了，川普现在是准备开打了吗？或者是说他还在等什么？那伊朗说他有可能发动的这个圣战，有没有可能扩及成全球恐攻？赖老师怎么看？首先我觉得川普讲的那个他发的密令没有意义了，因为他已经死了，因为他的前提是他如果被暗杀死了，那他已经有密令了，命令就会生效。问题是谁来执行？因为你要把伊朗从地球表面抹掉，你除了核弹以外，核战没有可能。那问题就是你继任者范斯怎么可能说对伊朗8800万人发动核战，去把这个8800万人都杀光？这怎么可能？而且伊朗旁边周边接近的国家，包括这个巴基斯坦、阿富汗、土耳其，他们都要受到核战的这个影响波及，怎么可能？这不太可能的事情。所以川普讲那句话是空话，因为范斯即使接了代理总统，他也不会去执行这个川普的这个密令，把这个伊朗从地球抹平。所以这个是讲幼稚的话，很幼稚，3岁小孩讲的话没有意义。而讲的这句话就会不会就把伊朗吓死了？也不会。但是你看美国现在的动作，把爱国者导弹、把萨德系统，它都是防空的防空系统装上去，把这个雷射反导无人机的系统装过去，这个都是属于防卫性的。防卫什么？当然就是要防卫美国在中东地区的军事基地。美国在中东地区的军事基地很多不管是在卡达、在科威特，到处都有这些军事基地。那问题就在于，因为伊朗已经证明他有能力很准确的打击到美国设在中东地区的军事基地，也就是不管是采用这种中程的精准式的超高音速的导弹，或者是采用无人机，都可以攻击美国的军事基地。这也就是为什么川普要把这个防卫性的武器放到这边来，所以这是防卫性的，不是攻击性的。好，那我们来看看它的攻击性的东西。您提到了有关于 F-15战机向中东集结25架，美国去抓一个马杜罗，一个人跟他太太2个人，一男一女，就抓这个马杜罗，他就要出动航母战斗群，而且是最先进的航母战斗群福特舰，然后出动多少战机呢？150架的战机，不是架次，是150架，包括 F-22，包括 F-35，包括 F-16，包括 F-18，包括空中预警机，还有包括电子干扰机，再加上无以胜数的空中这个无人机。你想想看，150架战机浩浩荡荡的跑去了委内瑞拉，才抓2个人。你要用这些战机，就要把160万平方公里的伊朗，有8800万人口，革命卫队就已经将近20万人，民兵还有60万人的这个大军，你说要用这一些一个林肯号航母战斗群，再加上这几架战机，然后就要对伊朗实施毁灭性的打击，你不要，你姿态也摆认真一点，我就会觉得。川普，你认真一点，你真的认真一点。你在委内瑞拉你都搞这么大阵仗的，你到伊朗这个摆这个阵仗没有意义。那以色列说我用7000枚导弹打你，他这个是威胁性的。为什么威胁？就是你不要打我，我没有要打你，本来就是这个川普要打你，我还劝他不要打你，但是你不要打我，我没有要打你，这代表什么？代表以色列只是说，如果你真的打我，我就7000枚导弹来伺候你，那这个还是威胁性。这代表什么？以色列并不支持川普在这一次对伊朗所发动的战争。好，所以以色列先喊话啦，就是做一个防御性。他说7000枚的导弹准备对准的是伊朗。那他也说了，你伊朗随时打来700枚都没关系，我们都做好准备了。有没有可能现在看起来伊朗跟以色列谁会先发制人？委员又怎么看？
谁会先发制人啊？应该要看美国怎么发制啊，跟以色列、伊朗实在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以色列能不能承受得住700枚到1000枚的弹道导弹的攻击啊？这个以色列自己来盘算，大概拦截个80%左右，还有200多枚可能会击中。那击中的时候是击中了重要的地方还是不重要的地方？上一次大概有1/10会击中重要的地方，9%击不中那个重要的地点啊。那这样的一个攻击，以色列要不要承受？这以色列自己盘算。那从美国来讲，客观的来说的话，现在美国攻击伊朗几乎是最好的时机。最好的时机，对哈，因为他战略上不会去说我要消灭8000万人啊，或者什么革命卫队，他战略上只有2个，第一个把所有的这些伊朗的教士集团的头大概50个全部铲除，有没有这个能力？要看到中央情报局的情报准不准啊？如果像珍珠党的话，那准的不得了，那是50个教士集团头子可能一夜之间从地球上消失，这政权都改变了。第二个革命卫队大概就50个头。这50个头如果一夜之间被消失，像那个叙利亚民兵一样，那就解决了。所以看他到底情报有多准，如果情报不准的话，那可能还要来个第2次、第3次哦，那就有的精彩了哈。所以他的战略目的就是一方面，如果防卫以色列被击中的几率不要太高，防卫美国的军事基地被击中的几率不要太高啊。那伊朗当然有很多的飞弹导弹，可是大家不要把它看得太厉害，为什么？因为打以色列的弹道导弹它基本上是所谓的液态燃料。液态燃料很讨厌，加油啊，加燃料要加个1-2个小时才能够发射，它不是固态拉出来马上能够发射。这一点是它的短板所以液态的比较容易侦测那上一次攻击以色列的时候，基本上美军跟英军没有出手，没有空中拦截，所以才比较容易打得中，而且量很大。以色列超出以色列所囤的导弹的数量，那如果以色列真的有7000枚对700枚，不要以色列那场谣，要说我就干了，为什么？因为目的是不是要消灭伊朗，目的要铲除教士政权。这个教士政权的满清末年了，坦白讲撑不下去了，撑不下去了。那至于刚才厉将军有提到说中国会不会介入，不会的啦。中国没那么笨去扶持一个满清末年的王朝，绝对不可能嘛。何况那些武器都要中国自己去操作。那你去得罪美国，那是中国有本事连台湾都不敢这样打了，还敢去帮伊朗打，不是我笑他，对不对？所以我就讲过，在台湾都不敢打，怎么可能去帮伊朗打？不可能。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持续的关心到中东的战事，因为现在看起来是即将要开打的前夕了吗？中国大陆跟美国的军事武器是已经全部逐渐的投入到这个在中东附近的战场了吗？今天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尤其现在要看到的是中国大陆强势的它的强援抵达了伊朗，以色列只是慌张急求川普来突袭开战，24架的 F-15E 已经急奔中东了。中美军武巅峰对决，难道真的要开打了吗？今天会一起做解读3个火线话题，今天请来宾帮我们来特别看，包括了现在特别提到了 LexX 上面的这个报道，上面写说呢，16架的中国军机已经急奔德黑兰了，包括红旗9B 疑似也到位了。这个到底是军事援助，还是等于是中国大陆？难道会真的默默的下场吗？难道中东会出现第3股势力吗？美国在这个情况之下，还能当作是没有看到吗？第二件事情是，伊朗在最近几天高调的放话说，他们已经成功试射了洲际弹道飞弹，而且可以打到美国本土的。这是真的吗？还是一种心理战呢？美以会不会因为这句话而被迫提前动手呢？美以还在等什么？最后来关心到的是，以色列也放话，他宁可承受来自于伊朗的700枚飞弹，也要推翻伊朗政权。这一种极限的挑战，会不会迫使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也介入在中东战事当中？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分析。中东现在火药味一触即发，伊朗难道真的不再被孤立，有了中国大陆甚至俄罗斯的帮忙吗？正在悄悄的接收中国的军火吗？这是来自于 X 博主 War 上面特别做了一个爆料，说伊朗近期收到了大陆制红旗9B 的防空飞弹系统，并且在过去56小时内，至少16架中国军用运输机已经直奔德黑兰了。另外一方面，伊朗则是再次的对外宣告，
成功试射了洲际弹道飞弹，射程甚至他说直指美国的本土。这样子的一个测试，虽然还没有获得外界的一个证实，但已经让国际社会非常的紧张了。而美以在另外一方面，则是全力的在加强部署。我们现在看到说，谈了好久的这个林肯号，现在已经正式通过马六甲海峡，几天之内就会正式抵达中东海域了。外界预估说，一旦美国的航母正式到达，那么就是开战的倒数前夕了吗？再来就是看到 F-15E 的战机也逐渐到位了，从英国基地紧急空运至中东，数量预估会高达24架。再来看到是4架的 C-17A 的战略运输机已经抵达了约旦的军事基地，甚至是包括了我们看到 KC-130大力神已经落地在以色列了，疑似就是要运送军备的支援，美国要来特别援助以色列。而此刻我们来看到以色列的防长。特别参谋长特别出来放话，他说已经为突袭战争做好准备了，只要能够推翻伊朗的政权，我们以色列即便承受来自于伊朗的700枚导弹袭击，我们都在所不惜。而伊朗的军事专家预估，美国跟以色列正在接下来筹划对伊朗发动的是混合战争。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委员怎么看了中国大陆的角色？难道真的会介入在这场战争当中吗？是否将中东推向新冷战？美国接下来会怎么做？而伊朗宣示它的洲际弹道飞弹已经可以覆盖住整个美国的本土了，这是战略吓阻还是一个心理战？委员怎么看？对，我想在伊朗的这个情势的变化当中看到这个来自于北京政府的一些操作，其实不难可以理解到。我觉得中国大陆也好，俄罗斯也好，他们已经看懂了川普在全球下的这盘大棋，真正的目标就是剑指中俄嘛。所以其实我们熟悉中国历史就知道说，当年战国时期，秦国那个时候要一统六国，他采取什么策略？他就采取远交近攻啊，就是对于我没有办法处理的，对于力量过于强大的，我就对他示好，跟他交朋友。然后呢，我麻痹他。我让他在温水煮青蛙的过程当中，我不断的剪除他旁边的羽翼，然后我把我周边能够攻下来的我都攻了。那等我把我自己的这个力量巩固好之后，我再挥军向这个原本我的朋友，我就来开始面对他们了。所以你看到川普在处理委内瑞拉、处理伊朗、处理这个格陵兰，川普几乎没有毫不讳言的在讲的。目标几乎都是剑指中国跟俄罗斯嘛，特别是像格陵兰，他不断的强调，他要拿下格陵兰，就是因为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在这个北冰洋的航道已经部署了太多的这个装备在那里了，他们必须要遏制中俄。然后他拿下委内瑞拉的时候，他讲了什么？他说美国加上委内瑞拉的石油产量占了全世界的55%了。大家想想如果再让他拿下伊朗的话，他所掌握的这个全球原油产量绝对超过70%。那在那个情况之下，你说中国大陆当然首当其冲受到冲击啊。委内瑞拉的油大量都是输往中国大陆，伊朗的亦复如此。那你更不要讲说伊朗所处的地理位置，不管是空中航线或者是这个地面的这个地缘政治的位置，它其实都是站在非常重要的战略枢纽。一旦伊朗失去了，中国大陆的中欧班列马上就会受到冲击。那么所有的相关的航班，美国现在飞中东的机票为什么这么贵？就是因为美国的飞机不能够飞越伊朗的这个上空，不能够飞越伊朗的领空。但是如果这个情势改变了呢，变成美国掌握了伊朗呢，那接下来对中俄来说，他们所失去的远远超过于委内瑞拉可以造成的影响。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看到北京也好，或者是这个俄罗斯采取更大的动作，其实也并不令人意外了。那你说美国这个时候要不要动手？美国早就动手啦。我们不要讲别的，就是在过去这段时间，所有的伊朗的抗争行为都是 CIA 干的。就是我2020年在帮韩国瑜打总统大选的时候，香港莫名其妙就来一个反送中了。等到蔡英文当选了，就不反送中了。所以呢，香港最近的审判都已经出炉了。这个背后引发骚动的是谁？就是 CIA 啊，还有谁？所以今天美国跟摩萨德把他所有在伊朗潜伏的人马，通通都投入了这场所谓的这个骚动里。但是在这个骚动的过程当中，我觉得他们万万没有想到，说这个骚动没有推翻伊朗政府，因为这个骚动的群众他们缺乏一个核心的精神领袖。但是大家要注意一件事在过去这段时间，我们看到各种报道说伊朗断网，可是呢，星链却成功的突破了伊朗的断网。各位。
星链到了它上空，不是说你打开手机就可以连上星链的，星链在地面上要有接收站，要有发射器啊，那不是一台的问题，那是几千台。那几千台什么时候运进去的？就如果今天没有地面的这些接收跟发射器，就算星链的卫星全部集结在伊朗上空，打开手机什么都收不到的。那这么长时间的部署哦，你说不是 CIA 不是摩萨德，谁做得到？所以美国早就动手了，只是说他不敢打地面战而已嘛。今天以色列虽然讲狠话，他说我承受你700枚导弹也在所不惜，对我打了你700枚，可是你还是没有办法入侵我的国土啊，因为你离我有距离，而且我国土这么大，你要占领我整个伊朗吗？你要怎么占领？这现在也是美国的难题啊。他就算来了 F-15的这个战斗机，他就算运了再多的这个相关的装备，他就算林肯号到了那里，他还是要地面部队，因为那是伊朗，那不是一个这么简单的国家。你美国打伊拉克，美国打土耳这个阿富汗，要不要地面部队？要啊，他要大量的投入地面部队。所以对美国来讲，我觉得他现在最大的两难就是，他究竟能不能够在损失最小、付出最小的情况之下达成这个任务？那么我认为美国在评估当中，所以这个时刻中国大陆采取更大的动作，我觉得是有助于牵制住美国，让美国要重新思考。那你说至于说伊朗有没有洲际弹道飞弹哦？我觉得也不无可能啦，因为其实对中国大陆跟俄罗斯来讲，你要帮助伊朗最好的办法就是让他有洲际弹道飞弹，不管是你给他，或者是你帮助他研发，因为只要他有了。他跟美国就是要做保证相互毁灭，那么美国就要想一想了，就我如果真的要发动战争，或者我让以色列发动战争，我的国土会不会受到你洲际弹道飞弹的攻击？这就是美国要考虑付出的代价了。好，这一场可能即将要引爆的战争，现在看起来也涉及到了中国大陆跟美国还有俄罗斯等等各个国家的武器的一个对决。那刚刚委员帮我们提到了，现在美国在伊朗这边还是缺乏地面部队，不过现在眼前有包括林肯号逐渐要到位，然后再加上战机等等，有了包括伊朗的方面，他现在拿到的是中国制的红旗9B 等等，还有它的运输机现在运一些武器，真的能够有效的阻挡来自于美以的攻击吗？干哥又怎么看？好，我特别注意到，就是说，中国军用机军用的运输机有16架紧急飞往德黑兰。这句话我特别有兴趣，为什么？你知道，有16架军用运输机，我可以告诉各位，那叫做战略运输机，不是那种我们常常我们自己看到的那种，也4个螺旋桨这样巴拉巴拉巴拉那个飞不到的，为什么？它需要空中加油。所以从最简单、最接近的基地，比如说从西安，或者是从那个国内就是说这个比如说湖北的基地，直接飞到德黑兰的话，那一定要大型长程战略运输机，那就是运20，一次出动16架，很多。因为到目前为止，我所知道，中国大概目前有30架运20成军，一次飞那么多去。带的是什么东西？带的就是红旗9。大家可能对红旗9听过很多次，不太了解它。我可以告诉各位，红旗9就是类似俄罗斯的 S400，本来是 S300，但它的提升它的性能已经到了 S400了。有个国家在美国多少次警告的情况之下，他最后还是买了红旗9。为什么？因为他认为红旗9真的好用，它叫做埃及。好不好？结果埃及用了以后，真的说很好用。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国家，在去年的12日战争之中，就验证给你看红旗9B到底它的性能如何。听说它把俄罗斯的 S400的防空飞弹给击落了，就是创造了人类历史上第一次防空飞弹击落防空飞弹。天下有这种奇怪的事情，也就是说，告诉你，我红旗9B的性能。它本来是仿 S300而来的，而达到跟 S400有相同的功能。结果我竟然可以拦截印度的、巴基斯坦的那个红旗9B，拦截了印度的 S400系统。现在大家就可以想象到这是什么样的概念，就是说我现在已经青出于蓝了。所以说，在那个战争之中，不仅仅是巴基斯坦的枭龙或者是歼十打下了印度的标风战机，连防空飞弹都已经胜于印度一筹，而印度的那个原来的系统是俄罗斯的系统，所以红旗9B不是只有这么简单而已。这样你就比较了解到底它是什么样的系统。红旗9B现在是部署在中华神盾上面最重要的系统，
也就是说海军大家所听过的055大狙或052D 中华神盾，他们主要的防空系统就是海红旗9，跟陆上的红旗9B 是同一个体系出来的，也就是现在中国的主力防空飞弹、区域防空飞弹，射高30公里，射程300公里，然后它可以应付饱和的电子干扰环境。在这种情况之下，这种飞弹用16架运20，赶快运到德黑兰去，这个意义非常重大，就是我赶快援助你。为什么？因为你原先用的 S300或是 S400俄罗斯系统，可能没有办法应付新的威胁。什么叫做新的威胁？新的威胁叫做 F15E。美国的 F15E 是出了名的炸弹卡车。这个飞机一飞过去，身上带24颗炸弹。它飞到德黑兰去的话，它一架就丢24颗。这24颗可不是小炸弹，每一枚都是500磅的炸弹。一丢到德黑兰的头上的话，那你头就痛了。如果这次派了24架去，2个中队，这种炸弹卡车，它也不是自己就飞过去的，它也会面对很多德黑兰的防空系统，它也有电子压制的。所以这次他如果去的话，会不会被红旗9B 打下来？这件事情就是我们特别现在接下来要关注的重点。不过我们可以理解到，不管是 F15E 炸弹卡车，或是 F35隐形战机，都会被防空飞弹打下来。只是远近以及多跟少而已。只要你第一次进去我拦不到，第二次你一定会被我拦到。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战争的一种艺术，就是说我们都是处于在时代尖端的系统。如果今天中国已经紧急运送了红旗9B 到德黑兰去，那现在 F15E 真的跑进来要空袭德黑兰的时候，红旗9B 抓得到抓不到？刚开始也许抓不到，但你来第二次，我一定抓得到。就像巴基斯坦抓得到印度是一样的道理。所以我大概简单讲到这边，就是说，如果美国跟以色列要联合进行空袭行动的话，碰到中国的红旗9B，可能要特别小心一点的。好，现在不管是美国的或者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武器，都已经急忙的送到了伊朗这边去。那另外一方面，以色列他也直接喊话，这是他的参谋长，国防参谋长直接说，宁愿承受700枚导弹袭击，也要推翻伊朗政权。中俄在这个时候会介入吗？苑老师怎么看？我们一般人呢，对于这个以色列的这个抵御能力啊，就是说有一种顾虑，就是说以色列在前一阵子，就是2025年6月份的时候，挨了伊朗的导弹啊，非常多，上百颗的导弹以后呢，觉得大家都看到那个惊心，就是触目惊心的那些画面了哈，就觉得以色列这里被炸那里被炸哈。但是实际上的话呢，我告诉大家，就是说以色列本身呢，现在是基于3个理由啊，它是对于这个伊朗的话呢是非要动手不可，所以他的参谋总长扎米尔啊，他的表现的态度非常强悍，而且以色列从以色列已经打了2年多了哈，这个以色列现在没有停的意思，就想要毕其功于一啊，要把伊朗收拾掉。有3个理由是非常重要的，就是说伊朗本身来讲的话呢，就是以色列会攻打伊朗的主要理由就是以色列注意到伊朗的核能的提炼的整个过程并没有被川普摧毁掉。这是大家现在都已经知道的事情，而且以色列的话呢，非常非常担心伊朗拥有核武器。一旦伊朗拥有核武器，再加上飞弹、导弹的话呢，它一定会对以色列发射。这以色列这样认为啊，实际上的话呢，也可能是对的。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说伊朗的带头呢打代理人战争呢，那个叫抵抗之湖啊。那么现在的话呢，整个基本上只剩下伊朗了。其他的话呢，从哈马斯开始到这个也门的胡塞武装啊，到这个叙利亚呀，到什么所有原来支持伊朗或是说伊朗拿钱在支持的代理人战争的话，现在都被以色列打垮。所以以色列现在就是说要把伊朗的借这个机会呢，就把它真正的打垮一下啊。所以说那个第3点原因的话呢，就是以色列认为是机会难能可待。这个机会的话呢是2方面，一个是川普在当总统，另外一个的话呢就是伊朗前一阵子的话呢闹得很厉害，伊朗闹的原因啊，除了颜色革命的因素以外呢，还有一个是通货膨胀的问题。现在的话，1个美元可以换到伊朗的钱了140万呢，140万。所以伊朗人的生活当中的话呢，普遍来讲是不满意的。不满意呢，那以色列呢，前一阵子呢，突然表现得出奇安静。
就是基本上是在搞内部的这种联络啦，啊，那个摩萨德就开始动作。所以说这3个原因合起来的话呢，对以色列来讲的话呢，只要我能够抗得住第一波、第二波的导弹攻击的话呢，能够借这个机会让伊朗什么呢？不一定要让它消灭，也不一定要占领它，就要让它乱，3个乱。啊，所以说它就够了，以色列就够了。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中东的战争是一触即发的。观众朋友，今天特别要来关心到中东的情势，尤其现在战事绝对是一触即发的。中国大陆这一回有祭出了它的红旗，在伊朗会现身吗？另外，美国的 B-52则是路被封死了，再加上美国它要出动它的航母前往中东地区，中东战火现在在看谁会开启第一枪。今天3个火线话题，我们会请来宾特别帮我们做解答。首先，我们来看到的是，送进伊朗的除了有红旗，来自于大陆的红旗飞弹之外，还有米格29。那么以色列的战机的部分也是随时做待命了，可能随时都会开火。在此刻，最新消息在今天接近中午，我们收到的最新消息是来自于北韩的放话，如果伊朗遭到袭击，将会派兵参战。那纳坦雅胡耶反呛伊朗说，如果你敢错的话，我不排除针对平壤进行攻击。这一套我们今天会来关注的是来自于中伊朝的防空空战加援兵组合，真的能够挡住以色列吗？接下来关心到的是另外2个国家。包括了中国大陆跟印尼，现在挡住了在南海跟马六甲这边的军事航线，是告诉美国说，你的 B-2 轰炸机如果敢来打伊朗，我就让你不好过吗？第3点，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到的是美国的航母，刚刚说了往伊朗的方向前进，还有它的其他武器也都准备到位了，打击清单都列好了，川普什么时候可能进行攻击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讨论。好，先来关心到的是最新消息，现在尤其在空中很紧张，以色列的战机在北部的空域被发现到密集的升空做巡航，进入随时都会可能开火的一个实战了。伊朗方面刚刚说的，出动了米格29战机，双方现在呢在空中对峙，火药味非常的浓厚。而此刻大陆则是派了运输机前往伊朗，疑似好像是里面放的是红旗系列的导弹，这个战力到底对于以色列来说会有多大的威胁呢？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包括了中国跟印尼现在也联手封住了这边的地区，行经马六甲、南海前往中东的路线，试图封锁美军的 B-52。轰炸机经过这个地方，印尼现在最新规划还会再采购40架的巴基斯坦制的这个是雷电的一个战斗机，加强它在空中领域的一个防空系统。那么伊朗现在真的是非常的紧张，最新消息它已经暂时关闭所有的领空了，大量的民航机也因此被迫改道。而过去统计只有少数，也就是2班的航班仍然获准经过在伊朗的上空。伊朗也最新授权了他们的部门说，如果在接下来的时间里面看到没有识别的飞机，一律会视为敌机，是可以立刻对这一些飞机开火的。刚刚提到的北韩也最新消息传出来，是 X 博主说的。金正恩已经警告美国了，停止打击伊朗。如果说我发现伊朗遭到袭击的话，我们北韩会派朝鲜人民军来参战。纳坦雅胡当然很火大了，他也直接怒呛金正恩：如果你真的北韩敢派兵，以色列也会派我们的空军部队针对平壤进行报复性的攻击。而最新消息包括了中国大陆的外长跟伊朗的外长已经见面，并且已经通话了。那么伊朗的外长是说呢，希望中国大陆能够发挥更大的作用来做帮忙。王毅则是态度比较平稳，他只说希望各方能够保持克制哦。那么所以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厉将军怎么看了？刚刚讲的伊朗的，不管是他收到的红旗或者是米格29，真能挡住美国跟以色列的军队吗？中国现在到底态度是什么？红旗飞弹都已经进入到伊朗了，这个态度上还是这么的平稳，只是劝和而已吗？还是在跟美国在中东地区已经摊牌了？我们今天也会关心到中国大陆跟印尼的角色，挡住了 B-52去中东的去路，是在跟美国做警告吗？厉将军怎么看？第一个，我们先从国际关系来看的话，你知道伊朗是中国原油最大的输出国，所以中国绝对不会坐视它的原油路线的生命线受到影响、受到干扰。你说其他以前中美之间，如果说是因为贸易战彼此之间在黄豆或者方面，或许中国还可以接受。但如果说动到原油来讲的话，中国甚至于天然气，我觉得中国绝对不会这个坐视不管的。所以我们看到这时候中国也有这个实力。
所以看到这个伊朗的外长已经跟这个王毅已经通了电话，等于说王毅也出口。他虽然讲这些话，但是也是力挺伊朗的意思，态度摆得很明显，甚至于放话出来，如果说你美军想要用 B5色轰炸机飞越过马六甲海峡，那我在这边也可以跟印尼来讲做一个联合的阻击。那如果这局没有控制好的话，如果万一失控，就会变成一场世界大战的可能性就即将爆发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如果从军事的角度来看，我觉得美国并没有做好战争的准备，那川普只是凭他一时之间一个脑门的一个热。作战绝对不是作战没错，政治是指导军事，可是你政治也必须要军事的支持才能够获取战场的胜利。如果说军事的力量没有办法支持你政治上的决定，你这场仗只是乱讲而已，川普只是乱讲。那现在军事最明显的一个就是你作战之前有没有做好作战准备哈？任何一场战争，这个你要发动战争之前，都是要用狮子搏兔的力量来完成所有作战准备。我们看到美国对委内瑞拉那时候动用了这个一艘福特级的航空母舰硫磺岛号2栖攻击舰，还有数百当天发动攻击的时候有。动用了数百架的战机，包括到B2 轰炸机，包括到这个F-22、F-35，还有很多的直升机甚至于上万名的陆战队的士兵都在待命。那也不过就是一个捕捉一个这个委内瑞拉的总统。那其实，在之前美国对伊拉克战争的时候，波湾战争。那次的战争，美国从战备集运开始，总共花了3个多月的时间在做战备集运。当部队运到齐以后，发动战争到结束战争，总共100个小时就结束战争。所以战前的准备是非常重要。那我们再看这个俄乌战争里面，俄罗斯刚开始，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大概也是从头到尾开始有这个讯息到真的发动攻势，可能中间也将近有半年的时间做所有作战准备。那这是我们看到美国对于要发动伊朗的攻势完全没有任何的战争准备，甚至于到现在林肯号还远在这个南海地区还没有过去，甚至于说要1个月的时间才能过去。所以我认为美国并没有真的要做好作战准备。或许川普有这种念头跟想法，可是军事上面没办法支持他发动这场攻势。第二个，我们讲说南韩北韩这个，我觉得金正恩纯粹就是在蹭热度而已，真的这场在蹭热度。第一个就是说。伊朗缺的不是陆军部队，北韩强的是陆军，他可以去支援这个俄罗斯打库斯克尔战役，因为他要的是陆军嘛。那其实伊朗来讲，自己本身不缺陆军那你北韩你强的就是陆军，那伊朗缺的是空军制空的能力，那你北韩并没有这个能力，所以我觉得金正恩这是纯粹就是在蹭热度而已，他不需要你的陆军来支援来帮忙，他们自己本身的革命卫队其实战力已经够强了，那美军来讲也不太可能投入地面部队。那第二个，我觉得纳坦雅胡也是在打高空这为什么呢？你想想看，你以色列空军是很强没错，但你空军再怎么飞，你要有基地你才能够飞进北韩去轰炸。如果你没有基地，你怎么进北韩？试想一下，如果说以色列的空军真的借到日本的空军基地愿意借给他，然后这个先不讲国际的这种博弈的关系如果说真的停在日本机场来讲的话，那你想想看，北韩会不会对日本动手？北韩这个导弹，它导弹打不到你美国，打不到你以色列，但是它打日本是绰绰有余。如果说你真的日本敢提供基地或甚至于南韩敢提供基地给以色列来讲的话，我觉得这个北韩一定会动手嘛。所以我觉得纳坦雅胡讲这种话，说要派飞机去轰炸平壤，我觉得只是一个这种空话而已啦，这个根本不切实际。所以这2个人这个不管纳坦雅胡或觉得金正恩都是金正恩是完全是在蹭热度而已，蹭这一波的热度，表示他在国际之间博取一个话语权而已。那纳坦雅胡讲的只是空话，我不认为这些事情有可能会发生。倒是后续来讲，我觉得这个目前伊朗来讲它暴动的局势好像渐渐已经压下去了。那现在来讲，它领空也逐渐开放，可见呢在中东这边局势慢慢已经开始缓和了。好，那如果我们就军事面单讲武器的话，也特别请教张将军，有关于空中，因为现在中国大陆是说红旗要送进去嘛，那伊朗还会再派米格29能够挡住美以的军队吗？我认为要把这个红旗9B把它送到伊朗去我认为还有2个挑战，第一个训练够不够？不是一过去你这样子人就会操作，就会使用整个系统，包含指挥管制、共同作战图像，你有没有建制？那这都要经过训练。
那你要送过去，最近要先过去，你能不能产生即战力？那这是个问题哦，不是马上就能够上手的。那所以我来看这个红旗9B，可能中国大陆给伊朗的应该是新型的，那个射程可以打400公里，就跟我们所讲的，就跟俄罗斯提供给伊朗的。但是因为俄乌战争，所以现在俄罗斯没有办法提供给伊朗，那就变成中国大陆来取代用红旗9B，不然俄罗斯提供到 S400就好了。那伊朗以前也有 S300啊，那 S300换装到 S400，那是驾轻就熟，顺水嘛。但是拿中国的红旗9B就不一样了，另外一种系统，你还包括语言的隔阂、人员的训练，这方面都是问题。还有第二个，电战，我们知道以色列也好，或者是美国要对伊朗动武的话，先电磁制压。那你在这个高复杂电磁环境下的这种电磁制压，伊朗有多少的武器，还有能够发挥它的性能，发挥它的反击的力道，那又成问题了。所以这两个，我认为就被伊朗就卡关了。训练跟制电职权，如果是掌握在以色列跟美国手上，那它能够发挥多少的威力？而且又是训练个半生不熟。对，那你这换句话说，所能够产生的防空拦截，我们叫防拦的效果就相对有限。那现在中国大陆联手印尼来卡这个 B52战略轰炸机。B52战略轰炸机如果不空中加油，它可以飞将近16000公里，作战半径是7000公里，是这样。但是今天好，它是二手到马六甲，不要走马六甲海峡，它从南印尼航路，就是我们讲赤道以南，就被南半球了，贴到印尼的南边飞过去，飞到我们也不要进入这个阿达曼海峡。那直接从印尼南边进入印度洋，有没有这种可能？有，在印尼跟澳洲中间，那只是绕一个大圈圈而已。这是第一个就解决了。然后为什么呢？因为 B52可以空中加油，只要有 KC-135在旁边陪到了，那空中加油就好啦。它就可以长边一直直接飞行，而且它的正副驾驶后面还有一个备用驾驶，跟彼此互换啊，所以人员不是问题。那个空中加油让航程也不是问题，这是美国可以克服的手段。美国第二个克服手段呢，它在这个中印度洋有个迪亚哥加西亚，它可以进驻到迪亚哥加西亚。美国的 KC-135、RC-135，还有美国的西摇拐的空中霸王的运输机，还有美国的 B2 幽灵轰炸机，都曾经进入到比亚哥加，先前进到比亚哥加西亚，这第二个解决方案嘛。我一前进到那地方，从那个地方起飞去轰炸伊朗就可以了，不一定要从亚洲过去，这是第二个解决方案。那第三个解决方案，他不要从亚洲过去，他从欧洲过去。在川普在第一任任期的时候啊，他直接从美国本土穿过大西洋，直接进入伊朗上空做威慑，还派2架 B52过去，做一个战略威慑对伊朗。他从欧洲就过来了嘛，以前美国去轰炸利比亚是这样取到，从大西洋过来 B52，还有那个BF111就是这样啊。大家现在很简单，穿越地中海进入。我们知道从南边从叙利亚那段进入到伊朗了，所以它的 B52可以有3个航线，而且我们只讲 B52，还没有讲 B1，还没有讲 B2A，但还有2个可以用的，我们只讲 B52，所以美国的筹码还蛮多就有弹性，它可以来运用。就算 B52不能用 ，B1B 跟 B2A。它可以弹性来交叉对伊朗的战略施压，或者是战略轰炸。它不是凌空的地毯式的轰炸，它是远距一个空对地的巡弋飞弹去炸伊朗的重要的军事设施或者核提炼厂，是这个样。所以他认为美国可以在这方面的克服。那当然，这个伊朗经过这些方面的。就从去年的6月23号整补到现在啊，是有一段时间有局部的战力，但来看还没有形成总体战力。是，这个是这个以色列跟美国可以趁这个时候对伊朗下手所要考量的，对美以有利的因素。好，我们对美以还有什么有利的因素？等一下我们持续来看。那刚刚整理出来是有关于伊朗的战力，还有在中国大陆跟俄罗斯部分的武器的协助之下有的战力。我们来看到美国手上还有哪一些牌？因为呢，川普他要再放话了，他说不排除要做军事行动。CNN 现在引述了多名的军事分析师，认为说美国接下来可能打的军事清单有几个重要的地点，一共是4个地方。第一个是军警指挥控制中心，第二个是
有关于伊朗高层他们所住的地方，最后是关键盈利企业跟波斯湾石油跟能源设施。那现在美国在战备上有什么样的准备？我们首先刚刚提到的有关于林肯号航母的打击群，现在说呢已经紧急调往中东了，有没有可能1周内完成部署？现在是知情人士在做讨论的。再来就是战斧巡弋飞弹有可能精准打击伊斯兰革命卫队的基地跟它的指挥中心吗？第3个是它的空对地的远距攻击飞弹，可以放在 F-15、F-16啊等等的战机，或者是超级大黄蜂上面来做发射。最新来自于华盛顿核心圈的情资也显示，川普已经准备好，他说对伊朗按下按钮，这个按钮是军事按钮还是在金融上面制裁的按钮还不知道。美国什么时候动手，还在等什么？杨老师怎么看？首先，我认为美国不希望打全面性战争，也不会打地面战争，就不希望另外一个伊拉克战争再出现，或者另外一个美国打的俄乌战争、美伊战争，那会变成一个消耗的无底洞。而且伊朗的混乱不只是会造成伊朗内部的混乱，整个中东地区甚至全球都会有一些恐怖主义或者是难民，会变成全球的这个灾难。那以现在伊朗的情势而言，其实我觉得是在控制中，尤其伊朗政府也暂缓处决他们逮捕的一些抗议分子。那这些人其实在过程当中是采取激烈的手段攻击政府的大楼，可是他停止就是执行，因为法院立即判了死刑，也是一个讯息，停止执行。那我觉得美国这边川普也是第一时间回应，那我们就暂停军事手段，但随时保持它的弹性。可是你看到刚才世明所谈到的，也就是林肯号在南海2个礼拜了，它现在正在开往就是波斯湾，预计最快也要5天以上的这个时间。可是林肯号到这边又表示如何呢？你接下来就可能会采取就是说打击飞弹或者是飞机的这种定点的打击。刚才提到了几个地点，尤其是像是原油设施、核子设施，或者是军事这个设施，或者是城镇或者是这些高阶军官或者是宗教那个最高领袖所住在的地方。那核子设施其实大概打过一遍了，那原油设施打下去，其实也会造成油价的这个影响跟冲击。那军事设施的话呢，其实你如果打了之后，你没有在地面上或者是其他的后续，其实那个成效有限。因此，它如果不是用全面战争或地面战争，多半都是一种警告性，然后呢，要求伊朗方面可能要对抗议不要采取太过激烈的这种压制手段。那可是另外一方面，他也没有想法要去做一个 regime change，也就是要把这整个神权政府就是哈梅尼政府给拉下台。那因为现在的情势在缓和当中，同时中国大陆也在进行了交涉。对中国大陆而言，中国中亚到中东地区其实是它地缘政治上一定要顾及的所在。不再像是以前比较发生重大事件的时候呢，往往维持的观望。但这个关注呢，不会是军事的，而是比较是外交层面的。所以外交层面，你看到过去伊朗跟沙特之间的和解建交，都是中国大陆在推动。那这一次呢，可能就是在周边的国家给予伊朗外交上的支持，当然也同时希望伊朗政府在处理内部的抗议事件的时候，不要过于激烈。内部至于你将来自己如何面对改革，甚至这个最高领袖他已经87岁，健康不好，如何交棒，这是伊朗人自己的问题。但是过程当中，伊朗自己大概也知道，你如果要撑过这一段时间，以避免美国的攻击或者是整个内部抗议持续扩大，你要面对你自己的问题。不过要警惕有一点提醒大家的是，过去以色列他不会放过这个好时机的，所以现在在国际赌盘上已经在开盘，就是1月31号以前，以色列会不会先制攻击伊朗？过去发生过好几次啊。对。然后呢，当以色列攻击的时候，伊朗还击，然后这个事情就变成越来越扩大，然后美国就被进一步的卷进来。所以目前为止，我觉得是比较川普在放话，当然也有一点在遮掩他在委内瑞拉那种无法无天的行为，也有一点在
表现出他美国的军力的强大，他接下来要拿格陵兰。哦，所以伊朗的问题我们要看持续的观察。那我觉得中国大陆外交的这个交涉的这个角色跟成效哈，应该很快就会看到。伊朗虽然去年呢在跟以色列的对轰中消耗了700枚的飞弹，不过呢他们在美军的估计下，可能还拥有3000枚以上的各类飞弹，其中就包含了这个法塔赫的超高音速飞弹啦、流星3型的弹道飞弹等等，而且射程呢是可以覆盖到2000公里的，整个中东都在射程范围之内。而且日前完成了这个试射啊，有这个高达1万公里的洲际飞弹哦，也是试射成功的，可以直接威胁到美国的本土哦，这个大家伙。那我们都知道呢，另外中国大陆还有俄罗斯也都对伊朗有一些飞弹的资源，我相信这也是美军所忌惮的。那好，我们都知道现在美军很积极在部署它的 Golden Dome 它的机穹系统，但是在机穹系统都还没有建制完成的时候，如果这个时候像这位伊朗发言人警告的，你打我，我就让你美国陷入一片火海，防御上做得到吗？美军可以防得了这个伊朗最可能的反击手段大概是什么？来，将军。我们讲了这个美国虽然拟了2套攻击伊朗方案，第一个是有限打击，我认为有限打击它没有效，在去年6月份已经证明过了嘛。美国跟以色列来讲，对伊朗这个持续的空袭了12天，但是虽然说是也可以称之为有限打击了，但是它现在一样依然又壮大起来了，所以有限打击是没有效的。第二个来讲，决定性的打击，我觉得它做不到。为什么美国做不到呢？因为如果说你没有地面部队进去，那你根本做不到。你光想要靠空中的力量屈服敌人的意志，或许对一些国家你可以做得到，但对伊朗这个国家，你光靠空袭是屈服不了他的意志的，因为他有很强烈的这个宗教的思想在里面那如果说你没有这个地面部队进去，做不到。那这一次来讲，我们看到伊朗准备了大量的导弹。美国跟以色列到现在为止，他们的战略观念还是传统的空中的空袭制空作战，或者是地面的武力攻势作战。所以我们看到美国跟以色列来讲，都有强大的空中以及地面攻击的力量。但是伊朗这一次给我们示范一次什么叫做导弹作战，我称之为也是一种不对称的作战。它虽然说它没有很强的空中武力水面的舰艇或者是地面的作战武力，可是它有很强大的一个导弹，那你也可以称之为一个就是不对称的作战，它一样可以对以色列这个距离1000多公里以外的国家来用导弹来实施攻击。去年6月份它已经证明了，它确实是你的拦截力道后续。去年6月份之后，这个以色列对于伊朗的弹道导弹的拦截，那个感觉上面，它的拦截率已经降低了。那以色列自己有好几个重要的设施都被击中目标。那美国来讲的话，现在它在中东地区有很多的重要军事基地，包括卡达尔的这个乌代尔空军基地，包括在巴林的第5舰队这些都是在伊朗的导弹射击范围之内。那如果说美国自己也知道担心了，他现在开始将这些基地人员做一些撤离，可是这个你能够跑得了庙，跑不了这个和尚可以跑得了但是庙你跑不了。如果说伊朗一旦对你这个基地设施实施打击，那你一样会遭受很重的损失。尤其是这次伊朗它号称它有一款的新型的导弹，洲际导弹。射程可以到达1万公里，我们不论它是不是吹牛，但是如果说它已经讲出来的话，那确实可以对美国实施攻击。当然不至于对美国全国造成一片火海，可是它只要找到以美国这种，它只要老百姓它的几个主要城市遭受到1枚的导弹攻击到，我觉得对美国全国的政局来讲就会产生很大的影响更遑论这次如果说伊朗已经准备了将近3000枚的各型导弹，我觉得这个不是吹牛，可行性是很高。因为去年6月份之后，我们就听到伊朗大量的进口硝酸铵这一类的这个导弹发射的原料进口，然后中间有一次还发生过爆炸。那可见它在大量的存储以及制造这些弹药。但最后我们要知道，伊朗这个国家它最大的武力是什么？是革命卫队，它不是国防军。国防军武力不强，但是革命卫队是真的是有战力的一支部队，而且是有宗教思想
的一支部队。那如果说你贸然跟伊朗开战，你第一次没有办法将它这个实施斩首定点清除之后，那后续来讲，那会不会他跟你来一个鱼死网破他这所有导弹一股脑的往以色列砸过去，往你美国在中东的基地砸过去，那当然会对美国跟以色列造成很大影响。大家不要忽略了，这次以色列纳坦雅胡已经做好这种心理准备，他准备承受住700枚的导弹的攻击所以说纳坦雅胡自己也心知肚明，如果这把火打起来的话，以色列势必会遭受到将近700枚的导弹攻击。那当纳坦雅胡是说，我就算我承受700枚的这个巨大的损失，可是如果可以将这个哈米内伊这个宗教政权铲除了，他觉得还是划得来。所以从他以上讲这些话，你就知道以色列如果这场仗一打起来，他一定会遭受到攻击。当然，只是说如果说你以色列承受住700枚的导弹攻击，那后续的可能就不只是军事上的问题了，而是国内的政治局势。以色列老百姓可不可以接受？还有美国，还有国际的战略观点、地缘政治上，如果说这个当这种导弹确实发挥它这个所谓不对称战争的这种效果之后，那对于全球的后续以后的战略想法会不会改变？对于整个地缘战略会不会有重大的改变？这才是觉得更加以深思的。但是我讲一个结论，我认为美国不敢贸然的动手。还是不太贸然动手，因为美国如果真的对伊朗打下去了，在中东最重要的盟友以色列呢，可能就要先挨打。不过，总理纳坦雅胡也已经做好壮士断腕的决定了，说我愿意承受700枚这个飞弹的攻势，但是如果可以把这个哈米尼的政权铲除掉，他认为是值得的。可见中东局势现在已经很接近一触即发的状态了。不过开战前呢，川普也再次强调，他将对跟伊朗有往来的一些国家加征25%的关税，并且是很快就要生效了。可见美军要飞弹跟这个经济武器一同来发难。那当中受到影响最大的，当然就是中国大陆还有俄罗斯嘛。而如果美国真的等手让哈米尼政权垮台，势必会扶植一位亲美的领袖上去做这个政权的交替。那么长久以来对中俄两国在中东的布局会有什么非常重挫的严重性吗？还有这么多年来，伊朗人民已经习惯这样政教合一、这样神权政治的哈米尼式的这样的洗礼呢？如果这个时候伊朗社会的最大群体换老板了，换了一位亲美的领袖，在这个情感上能够接受吗？杨老师，伊朗不是委内瑞拉，格陵兰、黎巴嫩，伊朗也不是伊拉克。美国要在那个时候打伊拉克战争，都是出动地面部队。那当然，现在如果要打伊朗，真的能够一下子取得全面胜利吗？占领伊朗吗？还是说只不过是重点的飞弹的打击，然后呢加速伊朗政府内部的这种混乱，以及它可能走向动荡？所以几个选项都会对美国跟对伊朗跟对整个中东都不同的影响跟冲击。那当然也会对中国跟俄罗斯会有不同的影响。如果说伊朗能够抗拒了美国几次轰炸，其实有点像是延续过去几波的这种情况。那内部的这种就是说那种压力锅会更加的闷烧。那这个东西等待下一次什么时候呢？会怎么样的爆发？不知道。但如果说美国决定真的是要去政权更替，对，那就必须要除了飞弹之外，甚至可能有一些地面部队，或者是说呢进一步进去渗透，然后支持反对的力量。对，可是反对的力量现在看不到有武装的力量，武装主要还是在革命卫队跟他的民兵组织。那有没有可能他们转变？这是我觉得美国在这几十年来大概都思考过，但没有成效。也不要忘记，伊朗还是有很庞大的神权支持者，毕竟这个什叶派的支持者还是很强劲的。是的，所以就算是我们做美国最理想的打算，他在短期之间可以去更替政权不一定他自己美军进去更替，而是里面的内部的政府动乱而出现新的这个政权，他会不会出现一个亲美的政府呢？我个人觉得，愿意跟美国交往、愿意跟美国和解的这个政府，其实这个声音一直都存在。现在的伊朗的总统，他其实某种程度也是比较温和派，
但是他没有实权，对，因为最高领袖掌控一切。是所以如果说这个现在不要讲变动太大的话，现在的伊朗总统如果真的掌实权，他可能愿意和解，但他不一定会亲美，因为他也知道整个伊朗人民的组成，以及伊朗在这里的地缘利益，还有呢，过去和俄罗斯和中国大陆的关系，其实都是他很重要的一个环节。因此，他完全的亲美，你事实上可能造成地缘政治很大的变动。那当然跟过去俄罗斯的战略跟军事关系，跟中国大陆的能源、军事还有外交关系，可能都会随之改变。所以这种变动可能大概不一定是一个新的伊朗政府出现。那我觉得愿意和解、愿意交往，也是美国愿意的。那当然，这样子的一个和解交往的伊朗的新政府对以色列也是相对安全的。但前提是如何能够出现这样子的一个政府，这是现在美国在思考的。好，这个谢谢杨老师的分析哦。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